孝顺人伟大的古人说得好，滋溜一口酒，吧嗒一口菜，那这就是神仙过的人。兄弟啊，我知道，其实这些年你对我有意见。说句不要脸的话吧，当时很多人对我都有意见，但是在我的心里，根本没把你们当回事儿。现在仔细想想啊，确实都是我的事儿。我丢了这嘎查达，谁也不能怪，都怪我自己，怪我自己活该呀。所以说，兄弟，今天我把这杯酒干了，向你赔罪了啊，兄弟，当年对不起你，我干了啊。嗯，好酒，晚上。这行啊，就着烛光喝着美酒，弄得还挺浪漫啊。哎呦，这怎么又停电了？就是啊，我跟你说吧，现在想想找个知心的人说这话，那真是太少了。你说我就想啊，咱们年轻的时候啊，两三个兄弟啊，躺在大草原上，放着牛，放着羊，就着咸菜疙瘩，哎，也能美美的喝上一顿。哎，这日子真是怀念呐，怀念。那兄弟啊，不是今天我说你，你这人呐挺好，我挺佩服，我佩服你。但是吧，有时候我还想不明白你，你说这咋地都是活一辈子，为啥跟自己较劲，跟自己过不去呢？啊？哎，咱还说这酒吧，这酒是啥呀？酒就是粮食精，你越喝越年轻，啊？你说你只要是不喝醉，啊，不喝倒下就完事儿了呗，干啥把它给戒了呀，兄弟？行了你。住嘴吧你，没完没了了你，干啥呀你？这好心好意跟唠唠嗑，劝劝你，这还怎么急眼了？嘿，你把你的狗皮改改行不行？以后，走走走走走走，什么呀？哎，干啥？疯了你啊？干什么呀你？啊，什么东西你？还在跟我这一套？走！不好心好意劝劝你，你不知道好赖你啊？走！滚！什么东西？